宁德时代，拟投资不超320亿元，建设电池材料产业园项目。新浪科技讯，10月12日上午消息，宁德时代发布公告称，宁油控股子公司广东邦普及其控股子公司，在湖北省宜昌市姚家港化工园田嘉禾片区投资建设邦普一体化电池材料产业园项目，项目投资总金额不超过320亿元。